我们一起来念净土发愿文，请合掌。一心归你，极乐世界，愿以金光照我，时时生我，我今成年。生净土，佛系本事，若有众生一生我心信仰，乃至十年，若不生者，不去正觉，以此因缘得如来，大势海从成佛时里，从最小年三根成长，若临命中，直至十至身无病苦，心不贪恋，亦不颠倒，如禅定，佛即身中，所知情态，来迎接我，于一年轻生极乐国，花开见佛，即闻佛称洞开佛慧，广度众生，满菩提愿，十方三藏世一切佛。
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时。一陀。